迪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在日本东京的战利品。这一次呢，先跟大家分享美妆相关的产品，还有其他的保养啊、什么杂物之类的，我会再另外拍影片。那今天先跟大家分享美妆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美妆产品在这边，我说真的其实没有很多，只是包装很多全部拆掉，真的蛮少的。我美妆的东西买比较少一点。第一个是 Rosy Rosa 腮红刷，万用刷吧，那应该很多东西都可以用。然后它的包装我觉得很可爱，这台湾也有卖，台湾大概卖两三百三四百。然后这是腮红刷，我今天早上用过，我觉得真的很软很舒服，它的 size 大概是这样，所以它在上腮红的时候 size 非常的刚好。第一个是这个，第二个也是 Rosy Rosa 的这个粉底液的刷具，它长这个样子，然后它还有很贴心的附了一个刷具套，它打开来是这个样子。 它其实它们的造型都很像，跟刚刚那只比起来的话就是差不多大。然后这支是粉底刷，这支是腮红万用刷，都可以。这支其实用途很多，它很好刷，而且非常的软，完全不扎脸的感觉，而且很好推，就可以这样画圈之类的，非常软，很好用哦。我觉得我刚刚用了一次，我觉得还不错哦。我刚刚去拜拜，然后整个超热，我整个大爆汗。接下来呢是这个安耐晒的脸部防晒隔离，我买的是软管式的，我不是买那个立可白式的，因为立可白式的话它比较贵一点，然后我想说脸的话保湿度比较高，可能是这个吧。然后这个它防晒系数有 SPF 50 PA 三个加，我用下我觉得冬天可能很合适，可是夏天的话我不知道，刚刚它有一点跟我的底妆有一点打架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问题，我要再试试看。然后长这样子，你们可以看一下旁边的那个状况。好，再来是这两个 Flawfushi， 我买了眼线笔，这是深咖啡色的，而且我觉得它的质感做得非常的好，就是很有分量，然后就是质感非常的好。然后我现在眼线就是用这个画的，它其实是很深的咖啡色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我在旁边会放我刚刚化妆的状态，然后它是有一颗在里面，可以就是这是蛮好画的，而且很细很软，不会扎眼，但是防水防汗，我刚刚流汗啦，但是目前来讲是没有掉，对，大概是这样。这样让我很想要买它浅色了，对，那时候应该两支多了。再来是这个睫毛的美容液，这个其实我还没有用过，我也不清楚它算是保养品吧，我也不知道，我还没有用过。它是长这样一个小小，挤出来是透明的，你有看到吗？透明的，而且很快就吸收了，我再用用看，如果好用的话会出现在我的爱用小物，每月爱用小物里面。下一个呢是 Excel 的睫毛夹，我刚刚试用了，它的眼型蛮符合我的眼型的，然后它很好按，就是这样，然后它的眼型就是很 OK， 很刚好夹得到眼头的地方，眼尾的话稍微要移动一下啦。哎呦，眼尾的话稍微要移动一下，对，这还蛮好用的，蛮喜欢的。再来是 Excel 的眼影，我买的是 SR03， 打开来是这个颜色，比较偏橘的大地色，就是我今天眼睛上的颜色。可是其实我觉得他们的粉质是很细，没有错，但是我觉得颜色就是还好，我看了好久我都觉得还好，可是我就想说好吧，买一个回来，它这么红，那就买一个回来试试看，但其实就很普通，是光泽感很美没有错，但是我觉得就是普通，可能我习惯的眼妆是比较重的颜色，所以这个妆色是
很日常啊。如果说你是上班族学生的话，这个就很合适。再来呢是 CanMake 的这个棉花糖蜜粉饼，这个我之前有，但是我把它买掉了，因为我那时候比较黑吧，然后 MO 这个色号我就是不 OK， 又把它买回来了，而且买的蛮便宜的，但是我忘记多少了，就是这个。再来是 Chifuri 的口红，我在那种超市，我饭店对面的那个超市买的，它这个壳是100日币，蕊心是300，所以这样400块，超便宜的，而且我换的汇率还蛮低的，所以它就是一支100出头而已，然后是这个颜色，就是我现在嘴巴的这个颜色，它就是豆沙色。我为什么又买这个颜色？你们可以看一下色号，那个是这样子。接下来就是我在买免税店买的东西，我买了这个 Giorgio Armani 新款的这个粉底液，然后我那时候在台湾的免税店，我的颜色都缺货，所以我就打消了念头。然后后来我到台场的那个百货公司逛，然后有看到那个 Cocando， 但是我那因为那一家没有免税，所以我就没有买了。后来就一直没有看到 Cocando， 所以就算了。然后后来在成田机场起飞之前，我就看到了这罐，然后我的色号是2号，没想到我可以用到2号，我本来想说应该不会是2号吧。可是今天看这样看起来还好，没有很大的色差。对，这个是偏黄的第二白，还有一个更白的颜色，就是1号。好，这一罐我买的还蛮便宜的，换算下来大概1700多，比台湾便宜超级多，而且现在日币在贬值，所以就是整个很划算啊。再来，我终于买了一个 YSL 的唇膏，我买的是这一个16号，16号，我觉得蛮美的，有一点珊瑚橘粉，粉红色，对，大概是这样。它包装好美哦，而且我换算下来不到1000块，999左右。彩妆的部分就到这边结束，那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一个 like， 新朋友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之后还会有保养篇跟杂物篇再跟你们分享，拜拜。